第五届全世界中国舞舞蹈大赛今年首次在香港举行亚太赛区初赛，距离赛事不到一个月，有大陆参赛选手向主办方透露，中共国安要挟他进行间谍工作。对此，新唐人电视台副总裁马丽娟强烈谴责中共政法系统恐吓大陆参赛选手的行径，鼓励选手们共同抵制中共的干扰。新唐人香港分站一名工作人员星期二收到一封来自大陆选手的电邮，由于内容口吻奇怪，于是致电向选手本人查询，结果得知其电邮一早遭国安强行征用。这位选手透露，国安亲自上门要求他配合。让我的院长然后给我打个电话，他说有两个人找你，然后他说你下来，然后我就下去，然后他们就跟我说了一下，他们是那个公安厅的，然后就大概了解了一下这个情况。然后他们跟我说呢，然后说反正就说了一些这个问题嘛，然后我就明白了，但就是想让我和你再有联系再有来往吧，然后就是不想断了这条线。他就是说，他说就是先保持联系吧，具体他说和我你和我谈了些什么话，或者是跟我说了些什么事儿，然后他就是说跟他汇报一下。这位选手表明不愿配合国安的要求。然后就是我也希望我就跟你说清了，然后就是要是有人再给你发那个 QQ 呀或者什么，你就别回了吧，你就当看不到就完了。新唐人电视台副总裁、系列大赛组委会主席马丽娟强烈谴责中共政法系统恐吓大陆参赛选手，并以卑劣的手法要求选手进行间谍的工作。对于选手来讲呢，他是从事专业艺术、从事艺术的人，他并不愿意被国安就是这个公安系统这种肮脏的这个行为呢，玷污了他在艺术上的纯洁马丽娟强调，新唐人举办的中国舞舞蹈大赛，目的是恢复中国传统文化，以纯真、纯善、纯美的艺术境界进行赛事。她鼓励所有的大陆选手共同抵制中共的干扰。因为我们大家站出来抵制这个中共这种卑劣的行径呢，他们也就不再敢这样做了。他们敢这样做的原因呢，是因为我们就是怕他，我们有人怕他，他就得逞了。他强调会将事件交给国际追查组织，将中共的丑陋行径在国际上曝光并追查到底。新唐人记者林秀怡在香港报道。